想创业的家人们注意了，玲姐今天给大家揭秘2025年7大暴利风口行业，错过这波红利至少要等10年。第一个就是宠物经济，很多年轻人都选择不婚，但是他们养宠物，宠物行业的殡葬服务，它的毛利率可以达到600%。第二就是银发经济，现在全球老龄化加剧，智能拐杖、智能陪护机器人等养老产业正在爆发式增长。第三是懒人经济，大家都在骂预制菜，实际预制菜是外卖的4倍，到底是谁在偷偷的买？第四个就是自媒体经济，大锅卤菜的营销方案大家也都见过，虽然是割韭菜，但是人家玩的是真溜。第五，人工智能 AI 绘画、AI 写作课程都已经卖爆了，这波红利你不抓住就亏大了。6，绿色食品，有机蔬菜现在已经溢价了300%，现在的年轻人越来越喜欢在健康上面消费。7，出海业务，中国制造加中国美食正在横扫整个东南亚，跨境电商迎来黄金时代。听懂的家人点赞，关注我，带你少走弯路，抓住风口红利。